我打喷嚏，就这样。哎，可以把强老师这个打喷嚏给他。烦死。哎呀，分手啦！顺子。不然人家哪来的勇气放暑假呀？怎么回事？那你吃的什么膏？什么膏？说我啥？因为我刚打了好几个喷嚏。说我啥呢？做这个。哎呦我的妈！回答我。不好意思。欢迎。都没有用，这里千万。彩蛋 ，nice。放哪里啊？你家的味道太闷，气候太闷了，这咋整呢？哎，哎，你怎么了？哎，死老妇女人！哎呀。